Hello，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Lucy， 专注分享实用的股票投资知识。今天是10月27日，市场复盘来了。Lucy 会从技术面和消息面带你一起拆解行情，看懂资金动向，把握市场节奏。如果你也想抓住下一波的投资机会，记得点击订阅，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每一期干货视频你都不会错过。我们马上开始。今天我们同样从两个方面呢来去聊一下美股的一个行情。那上个星期五呢，涨势喜人，我们可以看到呢，半导体板块的一个强势突破，带动了整个纳指的一个跳空新高，这也符合了 Lucy 呢在上周五的一个视频判断的它突破上行的一个平台。那第二个方面呢，就会分析一下热点股票，像特斯拉、CRWV、Circle 还有 SOUN。OKLO 和 Coinbase 都是 Lucy 呢近期有跟踪过的股票。那如果说分析是对你有帮助的，可以评论区留言888，或者说你有想要分析的股票呢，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那 Lucy 看到后会在下一期的视频为你讲解。感谢大家的支持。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股票的走势图。首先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纳指的日线走势图。那纳指呢，在上个星期五，它的一个阳线呢，就直接突破了 Lucy 所画的一个趋势线。那我们在之前的2周的一个震荡的一个行情中呢，其实有发现它的一个高点呢在不断的抬高，低点呢也在不断的抬高，所以说我们以这样的高点和低点连线，就画出了一个上行的一个轨道线。那我们当时呢有在视频里提到，如果说它跳过了它的一个新高，出现这样的一个阳线的话，那我们就会知道整个市场呢，包括资金是选择一个向上突破。所以说上个星期五呢，它就选中了向上突破的一个动作，所以它开盘就直接开在了我们之前所观察的23119上方。而且呢，它是创了新高23261这样的一个位置，而且直到收盘呢，它都没有跌破。所以大家可能会看出来，我们在这个过程中是看到它2周出现了这样的一个缺口，等于说它上一周的一个周一呢是跳空拉升的，然后呢回踩了之后呢出现了一个反包，而在星期四和星期五的一个这个过程中呢又出现了一个跳空缺口。所以说在这个过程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纳指它现在已经刷新了高点。那在这个地方我们也是这个彩虹带没有出现死叉，进而呢等到了这个指数的一个突破。所以说在我们上一周听了 Lucy 的一个直播课的朋友们应该会知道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呢一直是有跟踪，而且呢是有去预测它的一个方向的。所以在现在纳指呢已经来到了一个上方的一个位置的话，我们就有另外的一种判断的一个方法呢给到大家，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它其实呢留有这样的一个缺口，包括它站上了一个高点的一个位置，那它这个地方呢我们还不能掉以轻心，就是要以它的一个3天不跌破为去观察。因为大家知道 Lucy 的一个判断方式呢是非常稳健的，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不能以1天的一个跳空呢来去判断说它一定就是能稳住在这个位置，必须要持续3天。所以说它后续如果说它这种连续的阳线向上走的话，那没有问题，它这肯定是3天不会跌破了。那如果说它沿着这样的一个23119的一个位置去这个上下震荡的话，如果说这样上下震荡的话，那我们还是要以这样的一个点位呢去做一个防守。所以说这个过程中呢，我们既要去关注它能不能跌破这样的一个位置，又要关注它的一个缺口的一个地方。所以说在这个地方我们还是要谨慎。如果说你之前还是留有底仓的，不管是3成还是5成， Lucy 听到我们的一个财生包括学员朋友呢是有在这一天去这个抄底了一些我们提示过的股票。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大家还是要尊重市场的一个选择。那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知道周末的一个消息呢是比较积极的，所以现在的一个过程就是说今天呢它会应这个消息的一个落地呢会出现这个上涨的一个可能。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大家要找准方向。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看一下哪些股票需要怎么样的一个操作。
那首先呢，先来看一下 Lucy 近期跟踪呢比较密切的是特斯拉。那特斯拉在这一个过程啊，周四出现了一个大阳线之后呢，周五啊它就收了一个回踩的一个阴线。所以说可能有朋友说啊，这个大阳线啊，结果第二天呢就打脸了。其实这个位置大家要想一下，上个星期五特斯拉涨了一个大阳线之后，它肯定会有一些期权交割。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呢，其实它的一个波动啊不能太大。那这个呢是其中一个情况。所以本周我们还要去看一下特斯拉它是否选择向上，因为周五的一个阴线的走势呢，其实对于这个做多一方，比如说你去做了 call option 的话，其实呢会比较这个难受，因为它的一个下跌呢会造成这种 call option 的一个这个到期消失也好，或者说它的一个收益这个波动率回落也好，都会出现这样的一个这个正股的一个下跌。那么接下来就是比较关键的是本周，因为本周在这个过程中，我们知道啊，上一周它有一个站上439的一个位置之后呢，出现一个回调。如果说我们的一个439块3毛5这个位置，它还能站上去出现阳线的话，那可想而知，在这个过程呢，特斯拉一定是选择了一个向上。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要知道，如果是喜欢特斯拉的朋友，那可以关注，等于说这个位置的一个筹码峰呢，现在啊还在这个横盘震荡，然后呢底部的一个筹码呢是松动的，所以这个位置呢能否等到这些减仓的下方减仓的资金再来去买特斯拉，我们就只关注一个反包的一个信号。所以说今天特斯拉我们就要去看一下它能否包住这个位置，如果说它收盘能站稳这样的一个阳线的一个上方的话，那我们就知道它给到我们的一个信号，包括机构给到我们的信号就是向上拉升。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位置是多少钱啊？是453块2毛5这样的一个位置，如果站上去的话，那我们就知道它的一个信号是给到我们的。而且呢，此前 Lucy 给大家去讲过一个判断的一个方法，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天呢，其实它是一个不是倍量阳，但是它有盖过前8天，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其实它这一根阳线的话起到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作用。如果说后续它没有跌破它一半的话，也可以去验证我们的一个方法是有效的。所以这样的一个位置的话呢，是有个共振，我们可以把彩虹带的这一条线啊，这个中轴的一个线作为我们的一个防守，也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出现了这样的一个阳线啊，等多一天它出现阳线向上的话，那就是给到一个突破的一个信号。所以这一个方法的话呢，其实 Lucy 早在半个月之前有给大家讲过，那现在呢几乎是可以派上用场的。那我们这个位置呢就可以看作是该跌不跌要大涨的一个情况了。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之前给大家去参考的一个周线，其实周线的话，特斯拉它也是在9号 K 线的一个上方，大家看到没有？所以这个位置416的话，416块5其实是有站稳的，也就是说本周9之后这个10、11、12，也就是说本周是13号K 线，所以在这个位置，如果说它选择的向上，它也是沿着彩虹带是出现了一个止跌信号。所以无论如何，从 K 线上我们也能去看懂资金的一个选择。这个位置呢还是比较关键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我在盘前广播里大家也能看到这样一段文字。那在这个过程中呢，就是说开盘跳空兑现了这个财报的一个利空，我们说是个大阳线。那它的一个大阳线收盘之后重新我们观察的这个443的一个支撑，所以说没有跌破防守周线的一个防守，所以该跌不跌是否继续上涨？那昨天一根假阳线，我们要等待一个周五的一个真阳线确认，但是可惜呢，它收了一个阴线，所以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就要去看一下有没有跌破这个阳线的一半，同时呢，阳线站上筹码峰的一个边缘，开启一波上涨。如果说这样的一段文字看懂了呢，大家就应该知道其实我描述的就是这2天的一个走势。当然，在这个过程中呢，其实这个彩虹带一直给到我们的是一个这个收窄收敛的，但是迟迟没有出现变字。等它想要出现变字的时候呢，来了一根大阳线所以这样的一个位置的话，那我们就要去解读一下星期五它这根阴线走势是如何得来的。那如果说它还能本周能确认一根阳线的话，那就是最好了。这个呢是特斯拉的一个分析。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CRWV 近期我们有跟踪这一只股票，而且从上个星期五Lucy 有给大家去讲这一只了又讲这一只股票了，而且它的一个分析的一个方法呢就很简单，我们在这个彩虹带的一个末端是发现它有回调，但是呢我们去看了一下它的一个龙头引力也好，包括资金控盘图也好，这个位置呢其实又不太像这个出货，因为它这个地方呢是没有3彩童子的，对吗？
所以说这一波聪明资金的话，现在还不足以说流出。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走势，那我们实际上看到了是这样的一个反包的一个动作，而且呢，我们的一个防守位啊，此前给大家去画过，它在彩虹带的一个边界呢是出现过这样的一个异动的一个情况。那包括把线画过来的话啊，它其实呢是有一个支撑，包括有一个共振。那如果说你看懂了 Lucy 的一个盘前分析啊，包括视频里面，包括文字啊都有写，所以在这个地方呢，上个星期五它就走出了一个9%的一个涨幅。所以这一个过程，其实大家看一下这个位置，其实我们可以用到的就是 TD50 这个方法呢，其实是在我们的直播课上啊有去给大家讲，因为它所处的位置，你要用好这样的一个方法，你必须要它在符合特定的一个条件。所以呢 CRWV 它能出现上周能出现这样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机会啊，也是符合了这样条件。那么 Lucy 呢也在盘前去给大家去写到了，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位置啊，我是之前这个写到一个代码说它经过这种黄金分割的这个测算方法，那这一波拉升是回调到了这个 0.5， 也就是 118.8 这个位置，但然后呢与这个 TD50 产生了共振。如果说出现这种阳线反包，对吧，它果然就出现了，可以做1到3天反弹。那动态观察资金控盘图，那你绿色的这种资金来了突破25，那就等于说就是明摆着告诉你它要上涨了，所以说突破就是可以继续持有。那防守位置我们定在 114.17 这个位置，如果说你真的在盘中看到的这样机会，哪怕说你120买的，它114，它也就是6块钱的一个空间。所以这样的一个文字就是表述了它的一个短期的一个反弹，等于说这样的一个过程，你说1、2、3，对吧？抓住3天的一个机会。那盘前这个是咱们今天的一个盘前。那如果说它就此还能继续拉升，对吧？它可能这3天之后，可能3到5天都有可能这样的一个走势。所以说，即便是它不能创新高这个位置是148，如果说它不能创新高，那么这个位置的缺口我们再卖掉的话，等于说这一波的一个短线的一个反弹的话，它的一个收益还是比较可观的。而且在这个盘前，现在看到它其实是照着周五还是有一个跳空缺口的。所以说在这个过程，如果说想要去操作的比较这个舒服，你在这个位置去买了或者说你在这收盘买了，那你在这个高点这个位置，比如说138这个缺口，它可能会有压力，那你短线去滚动操作卖掉的话也是上周 Lucy 讲过的一个方法。那你是不是在这1到3天它的一个反弹过程中去降低了自己成本，赚到了这3天的一个差价呢？所以说这个 CRWV 其实呢，目前来看的话，还是在一个震荡的一个空间。所以说短线波段，你要是在这买了，你可以在这个区间里先把它去减掉。如果说它在这个过程中黄色飘带再变成紫色，它肯定会有一个回踩。那么等到那个时候再去等一个 TD50， 又是一个买入的一个机会。所以说 CRWV 是可以做这种短线波段交易的。包括你看它的一个资金控盘图，这个位置是没有达到25，但是呢也是比较接近这样的一条线了。所以你要是有这样的一个方法，或者说你看到了 Lucy 的一个提示的话，那我想在这个过程中即便是没有成交量的一个信号的话，你也能看到机会。那如果说它在这个这个地方，它要是出现了这种我们之前说过的这种倍量阳的话，那是不是又是另外的一个机会呢？另外的一个买入点呢？所以说这个是 CRWV 的一个分析。其实呢 Lucy 的订阅粉丝们注意了其实这个文字版的一个盘前广播呢，是我们财生频道特有的一个这个频道。那我会写到我近期跟踪的一些股票机会和交易思路还有这个参考价位。那如果说咱们是新订阅Lucy 的粉丝朋友们，那 Lucy 呢会给到整整15天的一个体验期，就是2周那如果说你现在还没有拿到这样的一个独家资讯的话想要体验的，可以赶紧去找助教老师去领取。这是第一重福利。那第二重福利呢，就是我讲过的一些这个操作的方法，包括战法，那会在我的一个视频里提到。那如果说想学习这样的一个方式方法的朋友们，那本周的话订阅的这个福利2呢，是给到大家4节这样的一个课程。那有 K 线的一个形态炼金术10月28号开始，一直到本周五的一个10月31号，我们的一个小白成长之路的一个课程呢，会给到大家。这里边呢会讲一些比较实用的，而且呢比较好识别的一些课程。那报名方式呢，就是下方置顶链接找到我的助教老师，给他发送一个口令口令是15。
15这个数字，我看有这个粉丝朋友啊是在下方留言的。实际上呢，要找到置顶链接里面啊，那个蓝色的链接点一下，然后呢，找到我的助教老师给他加上，然后呢去发送15啊，才能拿到这样的一个课程链接。那这个课程呢，体验时间呢也是2周啊，这样的一个大礼包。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Circle 的日线走势图。那 Circle 的话啊，在近期它的一个走势呢，就相对来说哈，有一点浪费时间了啊。在这个过程，其实它跌破这个9号 K 线之后呢，是走一轮了一个下降的一个结构9。但是我们在这个过程啊，是有看到蓝 K 的，而且呢，它这个9号 K 线啊，最终呢，它是没有跌破我们的一个6号 K 线。等于说，如果说对技术分析，包括在我们这里学习的技术分析，你会知道这个位置其实是一个 W， 而且呢，9号 K 线特意啊跌破了一点点这个6号 K 线呢，其实它收盘是没有破的啊。这种呢算是一个 W 的一个形态的一个整理，那也是阶段的一个低点。所以说，在它9号 K 线没有跌破之后呢，出现了一个阳线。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根阳线啊，它算是一个止跌信号，但是很可惜呢，这个位置是一个空方带，所以可能有的朋友会说啊，那这个比较这个隐晦，对吧？它的一个空方带出现变质了，它是不是走弱了？所以我们要结合的去看，为什么 Lucy 一直有跟踪 Circle 这只股票。那我们来看一下，就像它的一个聚宝盆这个位置，那我们说它在上一轮的时候呢，我们把它的这一根9月11号的这个周四这样的一个大的阳线作为它的一个防守位置，那么它的低点是114块2毛2啊。我当时给大家去讲过一个战法，就是它的一个背量阳线。那它在这个过程中，那我们说它在上个星期五是不是又出现了一个背量阳线，而且它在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位置。所以说，如果说你看了 Lucy 的视频，知道它在这个位置有蓝 K 会出现这种超级套餐，而且呢，它又是在聚宝盆的一个附近，那它还有这样的一个信号给到大家。所以说你在盘中啊，它是拉升了9个点。那如果说我们在盘中去做一个小的一个差价的话，我想不到9个点，5个点、6个点你是可以拿得到的。而且它开盘的位置其实不是很高，所以说呢，Circle如果说你看到了我们用到的一个方法，就是在这个过程它是一个止跌信号，而且呢9号 K 线没破，它在前面是一个 W， 所以它有很多信号提示给我们。这是 Circle 的一个日线走势图。那我们也可以在这个板块的一个位置呢，也能看到，其实 Circle 的话，它上个周它能上涨的一个这个板块啊加持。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现在啊，这个是盘前，等于说今天的一个亮点呢是在低空经济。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加密货币它是排在第2，它的一个涨幅在盘前啊也已经出现了3%，也就是说这个加密货币它的一个走势，我们来看一下啊。加密货币整个板块的一个走势啊，现在是比较稳健的，而且呢，它还有继续上行的一个信号。那我们来看一下，它随着板块的一个拉升会出现什么情况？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加密货币最近啊，它的一个走势呢，我们可以去画一个趋势线。那它的2个高点啊，画了趋势线之后呢，它的一个平行线在低点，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呢，近期啊，就是说这个加密货币它的一个走势是走出了一个这种下漂旗的一个走势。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高点和高点连线，低点和低点连线，这样的话是一条平行线。那也就是说，从上个星期四、星期五这样的2天的一个反弹呢，它是由这个止跌信号加上它的一个缺口，那么周五的话，它是从而站上了它的一个中轴啊，进而向上。所以说，整个加密货币呢都是走一个强势。那 Circle 呢是在它的一个板块当中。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加密货币对应的这一些标的的话，我们可以看到，那 Circle 呢是现在排在第13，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整个板块上涨的话，其实 Circle 呢它也有不同幅度的上涨，所以大家会看到，就是说这个加密货币对应的它现在呢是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平台突破，哪怕说今天它是靠近这个趋势线，那我们可以再等多一天，等于说这个位置呢是来到了趋势的一个上方。那如果说星期二它的一个这个位置加密货币会突破的话，那相应的 Circle 也会去上涨的。所以这样的一个位置的话呢，大家要去看啊，就是说它现在目前它的一个规律就是这样的一个震荡，所以它终究是要选方向的。那像加密货币这种下漂旗的一个动作的话它如果说一根阳线突破了它的一个趋势线的话，那我想整个板块呢其实多少它都会有一个上涨的。而且它这个位置呢彩虹带如果说继续上涨的话，它会由这种这个收敛之后呢
再去扩散，那这也是一种它的一个趋势的一个信号。所以呢，这个就是 Circle 的一个分析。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SOUN 的日线走势图。那 SOUN 的话呢，它在上周就比较弱了。它在这个过程中呢是出现了一个回调，当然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呢也可以去用这个543210的一个方法呢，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看到了它的一个机会。当然呢在这个0之后呢，它这个位置是走出了一个高开低走的一个动作，所以说今天呢我们要去看一下它能否站稳这个中轴。而且呢其实我们之前有这个讲过一个方法，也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倍量阳线呢，它其实是一个防守位，等于说在这个位置Lucy 去讲过这只股票，那后面的一个走势呢，它在这个第3天，因为它支撑位置没有站稳，那第3天出现一个跌破，但是它跌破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其实是一个缩量的一个跌破，所以这个位置呢可以去等待它的一个回调。当然我们上周呢是等到了它的一个回调所以说这个位置呢，如果说想要去参与这只股票的，那它18块2毛9呢又重新去成为我们的一个防守位。如果说它在这个位置能站稳这个飘带，进而呢向上，最起码说短线它现在呢是走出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止跌信号，所以说短线的话我们肯定要看1到3天，对吧？1到3天，所以说这3天的话，这只股票它的一个股性就是它当天如果说走一个单边的一个阳线的话，它的一个幅度还是不小的，在这个地方呢它会有9%左右的一个阳线，所以说如果是你是想做这种短线或者波段1到2天可以选择这个股票呢来去看一下，等于说它在这个位置呢是有一个缺口，那不想说一直拿着，或者说在这个位置呢想做一个短线的话，1到3天可以以这个缺口这个位置20块1毛5这个地方呢去做一个这个压力，或者说卖出也可以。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呢，其实它的一个空间的话就在这一段，它是这个本周呢算是有一个一定的一个机会。当然呢防守位置是18块2毛9了，如果说跌破这个位置的话，就要先出来再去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OKLO 这只股票，因为它在这个过程中呢，其实它回调的时候我们上周五讲了这只股票，讲到它在这个位置呢，虽然说没有说这个走完它的一个结构，但是呢它是出现了2根这样的一个蓝色 K 线，因为我们知道蓝色 K 线呢是有这个抄底套餐的一个存在的，而且呢也周五印证了我们的一个观点，就是说它现在出现了一个反弹，而且这个位置呢是有一个小的一个缺口，等于说它现在这个位置呢是出现了一个抄底套餐之后呢出现了一个反弹，所以说它的一个这个机会，如果上个周你去看了 Lucy 的一个视频的话，OKLO 的话它的一个组合呢现在等于说它出现了一个拐头，而且呢有抄底套餐的话，我们知道1到3到5天它的一个空间呢，我们可以等它的一个这个时间走出来，所以说它在这儿反弹，它反弹的一个高点呢，等于说这个位置有一个缺口，这是第一个。那如果说你在这儿买的话，它反弹的这个缺口的一个位置呢，大概是154块4毛5这样的一个地方。那它要是能站稳这样的一个缺口的话，等于说它是这样上去打上去的话，那它可能会有这个前方的一个压力呢，我们就可以去看这2根的一个阴线的一个情况。当然这2个地方是没有放量的，所以呢阶段性呢不算是太大的一个压力。当然呢它如果说以这样的一个高过这个阴线的一个这个阳线的一个位置的话，那我们可以以这样的一个跌破的一个位置呢去做防守，大概是170左右，所以这个是 OKLO。 如果说你买了的话呢，可以去看一下一个小的一个波段，当然时间呢不要太久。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Coinbase 的日线走势图。那 Coin 的话，它的一个走势与这个 Circle 呢走势是几乎比较接近的，它也是走了一个回调之后呢，3根蓝 K 呢代表它现在有机构的一个低吸，然后它走了一个 W 的一个底，而且在这个过程中也是低点跌破了它的一个前方蓝 K 的一个低点，所以说其实 Coinbase 跟 Circle 呢它同属一个板块，它的一个走势呢就比较接近了。那在这个过程中，刚刚我们去看了加密货币的一个走势情况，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等于说加密货币如果说能突破的话，其实 Circle 它上行还是有空间的，所以这个过程呢其实是相辅相成的。如果说这个 Circle 它现在跳空缺口呢是来到了这一根大阴线的一个底，那
此前呢 Lucy 给大家讲过，就是说我们去看可以以这个方式呢去参考这个 Coinbase 的一个走势，而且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它的一个筹码啊基本上都在下方，有一些朋友被套了之后呢也没卖，所以这个过程呢我们就把它的一个空间定在359到402这个区间。当然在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上个星期五啊这个线的一个成交量啊，大家能看懂的，或者说跟上 Lucy 这个课程的，就会知道啊，在这个过程中它是意味着什么。所以后续的话啊，对于这样的一个走势，包括现在的一个纳指的一个情况，可以去用这种滚动的短线的操作。比如说你是在这个位置呢有补仓也好，买入也好，或者加仓也好，在这个过程中呢，3到5天、1到3天可以去做一个小波段的一个减仓，就是把这个盈利呢先兑现。如果说它真的回踩彩虹带，或者说回踩这个大阴线的底，出现阳线之后，你再去买是可以去做一个差价的。那这个呢也是 Coinbase 的一个分析。咱们今天的分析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见喽，拜拜。